外表也许可以燃烧刚开始的几个月，接下来相处在一起就是要靠他们的个性，而且五年后外表也可能会渐渐走样。没有啊，你就是一直都一样啊。你这句话，今天跟我们俩没有关系。小 S 刚才目测的结果，他说各位会挑中满意的对象的比例高达二分之一。哇，真是太高了！我凭良心讲，里面有很多不错的，真的，当然也是有一些了解，不方便多说的。四号妹妹，请问你的兴趣是旅游？旅游，旅游的地点你喜欢的是欧洲还是？只要是旅游都喜欢，不能讲太多，有露出破绽。要是旅游。还好，妹妹，你的兴趣？我喜欢旅游。哦，这声音很可爱。声音对啊，声音蛮好。四号也喜欢旅游，你就没有说他可爱。以前是餐饮的，然后自己有兴趣，就越做越多。不会是连红鲟米糕你都会做吧？对啊，会啊。然后妹妹，你的人生兴趣是阅读。阅读，喜欢读哪一种书？对，其实我觉得人生当中有很多东西都可以阅读。你声音精神这样会不会很累？十一号妹妹，你的人生兴趣是？我的人生兴趣是生小孩。这个是不是挺好听？下流无耻，这种破绽。生小孩啊！所以你是说你？你说你要一个小孩，他的兴趣就是生小孩、啊？帮你生个马宝宝哎！不是不是，这一定是很糟的。不是，可是我告诉你，越端庄的女人越不会讲这种话，肯定就是那种三三八八的啦。她个性很活泼、啊。没有这个，再我跟你讲，现在已经很明确知道，四号、十一号都不能碰，这是地雷，真的。四跟十一，麻烦先走，抓到了对，先走。我跟他多问一题啊，十一号，所以你希望你的家庭有几个小孩？我喜欢多一点的小孩，我想，我至少我人生目标，我希望有六个小孩。我知道他是谁了，啊，我知道了。他是那个谁，那个有接过秀场活动的那一种，对，有接过秀场活动的那一种，对不对？那个谁，先不要点破，先不要点破，谁啊？知道，应该是他吧？哇塞，这大地雷真大了！妈呀，我选他就把我腿给打断，没有这个事，你会被他吸干了。那我们不要得罪他，不要得罪他。十一号喜欢的歌手是？我喜欢蔡依林。喜欢蔡依林，很好啊，我也很对啊，喜欢蔡依林啊，阿强也喜欢蔡依林啊，太瞎了。十二号妹妹，你的人生兴趣是？我跟十一号撞衫了，我也是兴趣是生小孩。生小孩啊？请问二十位妹妹会红鲟米糕的举手好吗？十一位，十一位，十一位，我已经打趴了，我已经打趴了，会做红鲟米糕。我觉得他应该常常主持那种会吃到红鲟米糕的那种场子，所以对对对对，我喜欢天蝎。十一号是天蝎，十一号，我十一号，我现在就不录了。请问还有别的天蝎吗？四号是天蝎，四号也是啊。恭喜赵哥，贺喜赵哥。双鱼座，哎，赵哥很吉祥哎，天蝎撞到两个，换双鱼，换双鱼座，双鱼有吗？十一号上升在双鱼，十一号是双鱼座哎，上升是双鱼可以吗？我真的对十一没有感觉，心如止水了。我真的是双鱼，我二月二十五号生的，你快要窒息了，你先让自己喘口气。真的吗？我有身份证。走开。三号是双鱼哦，赵哥，你刚才本来想跟三号聊一下，对，想问他，请说。三号小姐你好，你好，这是十一，你够了。好好的变成一个六，不要故意说这是三号，三号，这声音真的变十一的声音。我突然岔气了，不好意思。模仿十一啊，赵哥，那个双鱼的这三位，我帮你问一下感情史哈。两个，两，这是几号啊？这十一号吧，这就是把你们抓的几号？不能讲几号，听声音。对不起啊，我们回去三号那边。我交往过三个，三个，最久的可以交往多久？大概都有六年、七年。
我的妈！你现在几岁了？对，现在几岁？三十几喽。十八、三十。大哥有对哪一位妹妹想要知道每月花费吗？十二号可以生孩子的那一位。现在叉腰的这位，请问你每个月的花费大概是多少？六千。这是十一号。十一号吗？我要十二号。你的声音化成灰，你都认得。对，我听力那么敏锐啊。十二这个。十一才花六千呢，我不要不要，六万我都给你，你不要跟我在一起。Junior， 你想要了解谁的花费？我觉得其实问花费，他们都不会回答太夸张，可是可以问十一号名下有多少房产。对，哦，那不少。我还没有房子。你，可是塔位应该买好了。好狠呢，好狠呢！我真的还没有房子了。有人该讲过了啦。少抽点烟。我们问一点实际的事情哈，你说三围可以问对不对？可以。十二呢？三二二三三三。好，我今天就选十二了。那个两手握在前方的这位也是三围。三四 D， 二五三八。可是赵哥身材很好哎。十一啊。应该花了不少钱去做的，不可能。没有了，他出来你完蛋了，走出去吗？没有了，没有。您走得出去摄影？没有，天生的。他们是天生的啦，真的啦。我可以让赵哥来验货。哎呦，不销售，无不售，先不要，先把我杀了吧。你们要决定喽，赵哥选三号好了。准备好了要跟男士们见面了。我觉得你们猜不中。他们哪一个人是你选的呢？还真猜不中。有，反正不是子璇，要不然就曾志熙，要不然就是洛桥，或者是包。喂，你没有，讲完全选了，包牌啊！我们点出来之后，你们就要抱着他离开现场。现场就抱着走出去吗？要双臂抱起来离开现场。所以你的号码是？不是啊，三号，三号啦。你选三号嘛？三号。你把洛桥抱起来的时候，有一件事要跟你讲，麻烦你抱一下哈。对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抱你了。我好久没抱你了。小心啊，小心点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赵哥，小心你的腰骨。你个男的，快点，快点，帮他拿麦吗？快讲，快讲，什么？告诉赵哥你几岁？四十。要死我！